在过去照片，依稀的片段，熟悉的风景与那凋散的昨天，泪在我眼泪转，空虚总是依恋，坐立不安的心如何找到温暖？夜静最怕看天，漆黑遮掩我面，独坐于孤窗边细看这失色的照片，梦难我却看穿假真心的背面，剩下一点点尊严，我该怎么打算？就直说你